人内心的欲望是无限的，而生命的力量却是有限的。而人生在世，善恶的本质都是源于人内心的欲望和贪婪，一切都是自我的选择。由于生活中存在着预言的规律，万事万物都不断地演变、扩展和进步，到处都可以看到人人心中幻想住的繁华富裕的景象是几咁诱惑，启示我们在这个虚幻并充满住纸醉金迷诱惑的人生里面，做人必须懂得平衡，将内心的欲望限制在自我有限能力的范围之内，才能够活得从容自在。因此在这条人的能力和内心的欲望无法成正比的规则下，做人如果无法领悟隐藏于意愿规律中的矛盾原理，就无从平衡内心的欲望在自我有限能力的范围之内，心智就会很容易受外在繁华富裕的景象所迷惑。